你想把重心全都放到智能手环上。大国，这是手环上线2个月以来的数据，您可以看看。我非常看好它的发展前景，我准备把它重新包装，作为重点产品推向欧美市场。能说服董事会吗？当然可以。下周30周年的庆典晚宴我来安排，你呢就专心的你的应对董事会吧。好。往年你都是一个人参加，今年？今年也一样。今年我会带着我妻子一起去。你确定她可以吗？恐怕连一支基本的舞她都不会。学就是了，不能小看她。对了，下周贺氏的30周年晚宴，跟我一块儿去啊。晚宴？我不去。不去？嗯。为什么？所谓的晚宴，不就是穿着恨天高和气都喘不过来的紧身衣，对着别人假笑，整晚站到脚抽筋，都喝不上一口热汤吗？没意思。你可知道你现在的身份是贺太太？如果你要是不出现的话，会引起别人的非议。最关键的是大姑会起疑心。那你就跟她说我生病了呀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去医院打个石膏，假装旧病复发。我算是明白了，你是在害怕自己跳舞跳得不好吧？不过也对。对于像你这样小脑不健全、无法控制自己四肢协调的人，让你跳舞，确实强人所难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小学可是我们广播体操领操员，舞蹈 C 位担当。华尔兹可跟你们的广播体操是两个概念。不就是蹦擦擦吗？我妈他们公园里那些阿姨全都会，我教给你看。看着啊，蹦擦擦，一二三，蹦擦擦，一二三，蹦擦擦，哦，嗯，跳个舞都能把自己的脚给踩到，到时候踩伤了我还得扣你工资，麻烦。你就是刺激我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我这个人还真就受不得刺激。不就是跳舞吗？我学会给你看。吃饭。妈呀！我怎么就管不住我这嘴呢？这位是礼仪老师朱迪。形体老师 Helen， 舞蹈老师娜娜，这位呢是给您设计礼服的设计师 Dorans 和他的助理。距离晚宴还有8天的时间，不准偷懒。每天回来我都会查收你的成绩。什么叫做魔鬼训练？这就累了，辛苦你了。这是我为你精心准备的晚餐，我跟小伟已经吃过饭了。我被折磨了一天，你就给我吃这个？这个怎么了？我早就看不惯你之前的饮食结构了，
正好趁这次的机会调整一下饮食结构。还有啊，这份晚餐兼顾了营养和健康，很适合你。开动吧。没肉啊。贺老板，我真的吃不下，我现在特别饿，特别困，特别累，我需要高热量的食物才能慰藉我受伤的心灵，所以我想。想吃什么呀？火锅。确定是火锅？哪家呀？边看边吃。放松点啊！来，再坚持一下。来，我会接着往下压啊。对，就这样。再往下来点。来，放松。咱们接着来。坚持一下啊。好，对，就这样，保持平衡，收紧，姿势摆好，头摆正，放松，好，往下收腹，靠棍子上啊，收紧，对，伸直，我去下洗手间。是我，贺总，同城那边有消息了。人找到了？找到了，已经给您订了去同城的机票，2小时后起飞。我正在去接您的路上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去哪儿啊？老师们，你们先休息。好，好。哎，这么着急，东西都丢了。哎呀，为什么不给自己放假呢？今晚火锅局，我6点准时下班。你不是说最近要为了晚宴保持身材吗？还敢约火锅啊？刘婶，嗯，顶不住了，管他什么鬼玩意，我要火锅续命。哎，这不是张司机吗？张司机，什么张司机啊？就是以前给贺家开车的司机，自从车祸以后啊就不见了。贺总找了很多年，一直没找到。哦。张成。在哪儿找到真相？什么真相啊？我刚种草了一家公司附近的火锅店，你先来公司等我，我马上下班。刘婶，我出去一趟啊。嗯，好。哎，
老师们，今天辛苦你们了，我有事要出去一趟，你们先休息，我们晚上再继续吧。好的，太太。李伟在一个牌局上找到张成的，李伟答应帮张成还钱，他才愿意跟我们讲当年的事，也同意录音，你听一下。那天晚上是贺总的大哥吩咐你备车的吧？是。那你还记得天气怎么样吗？下了很大很大的雨，路面很滑，我尽量慢慢开了，但是因为先生跟夫人一直在说话，我有些分心了。他们说什么了？我不记得了。都让你分心了你还不记得？啊，可能是吵架吧，我忘了。好像是先生着急出门，夫人动作慢了，两个人就碎嘴了几句，我分心了。这时有一辆大车开了过来。我嫂子不是那种会因为我刚出门晚了就跟他吵架的人。如果这个世界上有人从来不发脾气，我嫂子就是那个人。我哥跟我说过，他从来都没有着急过，更别说跟别人生气吵架了。所以张成在撒谎。是你吗？是我。我一会儿就飞过去。出了点情况，张成跑了。你找了他四年，才不到四个小时，你就让他跑了？是我的疏忽，对不起，何总。那就继续找，再找。哇，牛肉、羊肉、猪蹄、猪肠、猪脑花。鸡掌、鸡爪、鸭掌、鸭翅、牛肉丸，还有香肠午餐肉。威哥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坐电梯上来了。只要跟火锅有关的，你就异常准时。开玩笑，生活乏味啊，只有奶茶跟火锅不可辜负。行，那你在那个电梯口等我一下好吗？我送个文件就过来。进进进。温副理，这是温总给您的文件。放着吧。杨助理，还有什么事吗？你知道吗？是吗？真的好美。说点我不知道的。你的口红看上去很好吃的样子，我能尝尝吗？口红很贵。哎，难道你的小心脏就没有一丝丝波澜吗？我的心脏啊，连着胃呢，都快吐了。温副理，这就是你那招啊？我只是活跃一下气氛。啊，而且啊，我发现你送过来的文件有很大的问题，那我去重新整理一下。请问温副理，这资料有什么问题呢？问题这么明显，还需要我说吗？好，那我回去再整理。对呀，我看别的女孩都挺吃这招的，难道是我抄的段子不对？看到了。
罗威，你在哪儿呢？到了吗？马上了啊！你稍微再等我一下。此地不宜久留，要不我先去店里等你啊？不行，那个店特别隐蔽，你是找不到的。你稍微等我一下，马上就过去了。哎呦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没关系，哥这儿有36计，总有一款适合你。有没有素质啊？竟然不知道先敲门啊！不用说了，肯定又是因为张晨的事儿。我这么没有钱吗？每次只要是张晨的事儿，你的身上就会散发出一种危险气息。我派出去的人找到张晨了。终于找到了，好事啊！哎，他人呢？又跑了。又跑了？这个小司机看来的确没有这么简单。在你锲而不舍的寻找下，愣是躲你躲了4年。你说的没错，他不过就是一个小司机，他怎么做到的？这不正常。这些年，我也越来越觉得，当年这件事儿，可能没这么简单。他背后一定还有人，我必须找到真相，不能让我大哥大嫂就这么白白死了。行吧，有什么事儿，随时叫我。我来这儿是上洗手间。别气别气，没什么要跟我解释的吗？没有。有。那你跟我解释解释，为什么这个时间没有在家里练舞？对呀，我这个时间我不是应该在家里练舞吗？我为什么没在家里练舞？我其实这样子，老师教的呢，我听不懂。我是来找若薇的，若薇会，我让若薇教我。若薇会。吩咐里，我的资料已经整理好了，不管你满不满意，我的下班时间已经到了。如果你再有修改，请明天请走。燕儿，我不是让你在电梯口等我吗？走，我下班了，火锅那车在召唤我们。贺子豪，那个你也稍微体谅一下月儿嘛。你看看，月儿都被你逼成一点青菜色了。哎呦，是不是？我看你也没有必要急着下班了，去把资料重新整理一下。为什么？先走了，先走。哎，转过来。你知不知道一顿火锅吃下去，之前那些天的努力就都白费了。哎
你别凶巴巴的嘛，大不了晚上我多练两个小时，三个小时。三个小时，你基础本来就差，别说三个小时了，再多给你两个月的时间。你这么嫌弃我的话，那我就不去了，反正我也不想去。我之前一直都觉得，你对待工作的态度至少是认真的。我工作态度很认真啊，但是你要让我穿着漂亮的裙子去一堆陌生人面前跳舞，这算哪门的工作啊？而且在我们的合约里没有这项工作内容，我只负责小宝。更何况你的私事，我这不是管不着吗？私事？嗯。你说的对。我确实不该把我的私事拿来浪费你的时间。莫名其妙。哎，你这是小气巴拉，凶巴拉是不是？我也会。倩玉，你为什么这个点儿没有在家里练舞？我哪知道为什么？哎，就走了？乔燕就这脾气，她习惯了对自己严格，对别人也常常会有些苛刻。再加上今天因为张晨的事儿，她本来心情就有点不太好。张晨，你是说那个司机？对啊。那五年前的车祸的事，你知道多少？我其实知道的也不多。小宝生日那天，大暴雨，贺乔燕兄嫂一家人开车出去，突然就出了车祸，当场去世，只有小宝幸存了下来。这些我都知道，那当时贺乔燕在哪儿？你不知道啊？他居然没跟你提过。